陆，之后逐渐北上，在今天清晨5点，因为受到地形影响，强度破坏得很快，所以5点已经减弱为轻度台风，也在清晨6点左右从新竹、桃园附近出海。而在它影响我们这段时间，很多地方都出现了强风豪雨。而目前的状况，随着暴风圈向北移动，我们已经解除了台南以南、台东和澎湖的陆上警报，也解除了南边海面、东南边海面的海上台风警报。首先，我们从雷达回波来看，其实目前我们就只有最近2小时的雷达回波资料哦，但是我们已经可以看到，最近2小时，我们先说昨天晚上，它从嘉义布袋登陆以后，它是一路北上，到今天清晨2点的时候，大概在南投，之后逐渐的北上。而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位置就是它出海的位置，但从雷达回波上也可以看到它的旺盛对流云系受到地形的影响，也在减弱中。但是这台风强度的减弱，虽然整个结构减弱了，一样还是有一些一波一波的比较强的对流云系移进，所以目前可能在中南部的山区还是有不断的降雨状况。它移进的过程中，在降雨方面，云林以南在台风中心登陆向北移动的过程中，普遍出现时约60到70毫米的雨量。至于强风，在台风快要登陆之前，在澎湖的东极有出现17级，澎湖东极有出现16级的强阵风。然后在台南七股也有出现16级的强阵风，登陆以后，云林的口湖有17级的强阵风。嘉义布袋也有14级的强阵风。我们先从图上来看，台风中心登陆的地方，这个深紫色就是14级以上强阵风的区域，普遍在云嘉南都出现了。好，包括澎湖，再往内陆也有11到12级的强阵风。如我们所预估，它的强风有吹到云嘉南的内陆地区。至于其他地方的沿海，大约也有9到10级的强阵风。这是在登陆前后所发生的事情。那至于在未来的天气呢？其实海面上风浪还是很强啊，目前台湾附近海面风力大约都是3到4米的浪高左右，而且我们预估未来逐渐向北移动的过程中，台湾附近海面的风浪依旧强劲。那当然，台风未来是，这图依旧强劲。那至于台风它未来怎么移动呢？大家对它未来甚至到48小时的移动状况可能还是很关心。我们来看一下路径前示预报。目前我们发布陆上警报的区域是嘉义以北，还有花莲以北的区域，而现在它逐渐向北移动，它强度还是会破坏。到明天清晨，到之后，因为由于北方的高压向西伸展，所以开始会有往西移动的状况。在往西移动过程中，它的角度是比较偏西，还是有比较偏西南的情况。这是目前全世界的台风指引都还是有些不一致性，所以我们会持续的观察。那像刚刚所说，附近海面风浪仍然强劲哦，提醒大家这2天的海面上作业和活动还是要很小心。那至于在风力方面，台风这张从昨晚到今天早上的还是放在这，是要告诉大家，我们原本预估在台风中心以及附近可能会出现的强风。那回到今天白天到今天晚上来看一下，在黄色以及橘色区域是表示平均风7级、阵风8到9级的区域。在今天白天这段时间，台湾附近周围，好，尤其沿海的地区还是会有7到8级的强阵风。对不起，7到8级平均风，9到10级的强阵风，在之后随着台风更远离减弱，强风区域会变少。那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持续发布陆上强风特报，也提醒大家，大家可以看到这样子发布区域和昨天已经完全不一样了。其实清晨到目前为止，随着台风减弱，渐渐预估未来远离，所以强风的状况会渐渐的减少。而目前发布的陆上的灯号是台湾本岛周围以及澎湖还是有平均风6级、阵风8级，所以用黄色灯号显示。但今天上午、中午到下午以后，黄色灯号区域就会越来越少。而在天气方面，我们刚刚已经知道，还是不断有回波移进，所以外围环流依旧会造成降雨。这是今天清晨2点到早上8点，在回波移进的过程中，中南部地区还是会有比较明显的降雨。那当然了，随着它的对流性的云带，它移入的频率越来越少，降雨的状况在中午以后会稍微的缓和下来。至于到
这段时间中南部的雨缓和以后，但是像昨天说的，台风已经在北边比较接近的地方，所以它的环流或外围环流依旧让西北部的地区还是有一些比较明显的雨。但是中南部的山区雨势虽然减少了，但还是有比较一些局部性的稍大雨势。今天晚上以后到明天，台风离开以后，我们就是受到低压带的影响哦。那低压带影响降雨形态又不太一样了。目前我们所发布的豪雨特报也稍微有降级。我们提醒大家，今天在高雄、屏东的山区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或是更大豪雨的情况。那至于苗栗以南的区域，可能会出现大雨或局部性的豪雨，就比较没有大豪雨的情形出现了，雨量逐渐的降级。而其他地区还有包括澎湖，则是局部性大雨的状况。那当然，这些大雨或豪雨的区域也会随着台风的向北移动，它的外围对流云系它移动的状况，我们会持续的调整。最后还是提醒大家，台风虽然渐渐的向北移动，强度还会再减弱，但是它的环流本身还是在北边的海面。目前我们在嘉义以北还有宜兰花莲仍然是暴风圈之内啊，然后所以它以后减弱以后向北移动，我们附近台湾外围环流的影响还是有一些稍微比较大的雨势，沿海也会有强阵风，海面风浪减弱的更慢，到明天风浪还是比较强，而且可能会有长浪的情形。另外，今天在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之下，在台东在中午前后可能会有焚风的现象造成的高温，所以台风在不同的位置所产生大雨豪雨的风力状况不一样，天气状况也不同。像花东今天的雨减缓了，但是可能在台东就会有焚风，这些情形要提醒大家多留意。变成了一堆废铁，而死者的身份还有车祸原因，现在警方都还在理清。好，丹纳斯台风在南台湾昨天晚上6点传出了灾情，在楠梓的后劲溪正在进行河床施工作业，但是现场不明原因，后劲溪的上游步道坍塌，相关的单位到场立刻拉起封锁线，但是详细的情形还有待警方做进一步的理清。中台丹纳斯侵袭南台湾，高雄市6号晚间传出灾情，位在楠梓区后劲溪上游段的河岸步道，晚间7点多发生大面积坍塌。事发地点正值水利署河川整治施工范围内，虽然坍塌没有造成人员伤亡，但突如其来的地表崩塌也引发居民担忧。事发后，市府公务、水利与警消单位都到场勘查，并拉起封锁线进行管制。根据高雄市政府初步调查，坍塌地点位在后劲溪河床左岸施工区，步道宽度约3公尺，长度超过20公尺的路段。因为地基疑似受到侵蚀而陷落，可以看到边坡结构明显受损，疑似与近日持续降雨造成地下掏空有关。市府表示，后劲溪上游段整治工程由水利署与市府合办，工程内容包括步道优化、护岸加固与生态环境营造。目前工程仍在进行当中，实际塌陷原因尚待结构技师深入勘查。而由于正值台风来袭，市府强调将优先进行灾后紧急安全处置，也提醒民众不要靠近。受到台风的影响，台铁南回线在昨天下午是双向停驶，不少游客受困台东。那今天一早呢，就有很多人到台东车站要等着通车。详情再交给记者赖一慈。好，主播，我们在台东现在持续带您来关心整个台风对于台东的这个影响状况究竟是如何呢？那您可以看到，我现在人在室外，现在是下起了一点点小雨啦。不过像是昨天晚上有稍稍减缓的趋势。不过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地面上其实它还是有一点点积水的存在的。那因为整个台风的登陆点以及它未来的途径来看呢，我们可以感受到台东现在的整个雨势还有整个风都是比较趋缓的情况。而现在呢，我们现在是在这个台东的车站，我们也要来看一下说，其实整个台风会不会对于交通的行驶上是有影响的。而我们稍早呢，其实来到这边的时候，还蛮多人都表示，因为自己就是要去花莲或是台北应该是说他自己的这个班次是没有受到影响的。但是呢，我们也有问到说，有人是要去，可能要从
高雄这样子绕到台中的时候，因为呢这个南部的这边有一些班次是受到影响的，因为这个南部的台风状况当然是比较严重的，所以呢有一些班次今天是停驶的状况，当然他们也是很快速的要来抢修，希望说有这个可以马上恢复行驶的路线。好，那我们现在就来看到的是说，我们现在就在这个车站里面哦，而我们的这个蛮多乘客现在都已经出现在这边。我们来看一下，在这边的这个乘客呢，其实很多人都是要来等待说要来回到家乡的一个列车。好，而我们现在呢，来镜头跟着我一起看到这边，现在呢看到这个车板上面啊，虽然这个车其实蛮多都是准点的但是呢，我们也有问到说，其实蛮多民众啊，他这个在今天早上来到车站的时候，就发现自己的车子呢，其实是有停驶的状况。而我们现在呢，也是在这个车站这边持续来替您来掌握最新。而现在呢，我们也来看到的是，其实今天一早的时候，我们就来跟这边很多人来问到说，到底自己的这个有没有列车有没有受到影响啊？先生，我可以请教一下，今天是本来要去哪里？台中。那目前是有受到影响？有，因为火车停驶，好像到超出来台南。那自己怎么来应对啊？换票就改坐火车到高雄转高铁，但是我不知道高铁会不会开。哇，那这样子自己受到的这个影响啊，是说上班要请假吗？还是？对，上班要请假，原本就是可以准时上班，但是影响到。目前公司这边有什么回应吗？还没有，因为太早了，还没联系到。好，那自己对于这样子就是受到影响啊，心情层面怎么样？就放自然啊，就也没办法接受它。OK， 好，谢谢你，谢谢。好，我们可以听到呢，因为这位先生他其实本来是很早的时候就来到车站了，所以他大概6点多的时候就要到，可是发现说来了之后，原来他要行驶的这个路段呢是有停驶的状况，所以变成说他现在要先搭车到高雄，再去转高铁。但是呢，高铁部分当然也要提醒民众要注意了，因为有些车段呢今天也是有停驶的状况。那我们也会持续在台东来替大家掌握最新，就先把镜头交还棚内。就在刚刚早上5点半的最新一报，它已经减弱为是轻度台风了。不过昨天呢是在嘉义的布袋登陆啊，台风中心昨天晚上呢是向东北方移动，经过了嘉义县市，直抵南投县。今天清晨2点半的时候，资料显示啊，这丹纳斯台风已经到了南投上空。那其实丹纳斯呢是120年以来第一个从嘉义登陆的台风，也是1986年这个韦恩台风以来再次有中度台风登陆台湾的中部。好，丹纳斯台风深夜呢是从嘉义县布袋镇登陆，带来惊人的风力，近中心最大风速达到了每秒40公尺，相当于13级风。瞬间的最大阵风呢来到了每秒50公尺，相当于15级风啊！有不少路树被强风吹断，还有不少车辆是受困在路中。消防局也出动了所有分队救援，但是还是有民众抱怨呢。他说他受困1个小时都没有人来，四周黑漆漆的，很像在拍鬼片。受到丹纳斯台风来袭的影响，台湾高铁呢在今天调整了营运模式。12点之前，台中以南是暂停营运的，南港、台中每个小时双向提供3班。在中午过后，南港左营每个小时双向提供3班，采全车自由座的模式提供服务。那台铁的话呢，今天中午12点之前，除了西部干线对号列车还有3支线停驶之外，其他都是正常行驶。好的，主播各位观众持续来带您关心台风丹纳斯在屏东垦丁的一个最新状况。那可以看到，其实我们现在仍旧在这个垦丁的南湾，可是可以明显的感受到呢，今天呢这整个风势还是相当的明显。虽然呢这个天气状况呢，今天目前是还没有下雨，不过可以往这个海滩的方面向看呢，其实今天的浪况呢跟昨天来比的话，还是相当的差。这个整个浪况浪高至少
少都有2到3米这么高，而且浪呢是一直的拍打到这个岸上来，整个海滩呢几乎都快被这个海水给覆盖，而且海滩上呢还是有非常多的这个漂流木。那现在呢，虽然这个台风呢已经整个过境了恒春半岛，但其实呢，今天这个恒春半岛还是会受到这个外围雨势的影响。今天呢，可能还是会有持续性的这个降雨。那其实呢，这个海滩呢还是一个处于这个台风警报管制的期间。现在呢，整个沙滩是一个封闭的状况，因为呢，这个海势状况啊，浪高只要超过2公尺呢，民众还是没有办法下到这个沙滩呢来戏水，所以还是要提醒民众呢，其实今天虽然这个垦丁的一个状况呢，风势雨势可能跟前2天相比呢，可能会减弱不少，但是呢，其实海巡人员还是会提醒这个民众哦，尽量还是不要到这个海边来，因为呢，这个海况呢还是相当的糟糕，只要下到海滩呢，就有可能会被开罚，所以还是提醒民众千万要非常的注意这个状况。那其实呢，在今天虽然台风的影响已经没有这么大，但是呢，现在这个垦丁的天气状况到下午可能还是会有这个明显的强风以及雨势。而且呢，其实可以看到这个浪况的状况其实还是相当的不好，浪况呢都会有2到3米以上，所以一定要提醒民众呢要非常注意安全。那以上是记者掌握最新情形，我们交还给棚内。